我卖了10年空调，从没见过有人凌晨3点砸门要买工业净化机。那个穿着睡衣的中年男人手里攥着一沓现金，额头的汗珠在店里的日光灯下闪着光。给我来10台，要最高级别的病毒过滤系统，现在就要。他说这话的时候，眼神不停地往店门外瞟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追他。我当时没意识到，这是整座城市崩塌前的第一声警报。那是7月最热的时候，我的空调店生意正旺。这家店开在老城区的商业街上，位置不算好，但老客户多，靠口碑也能活得不错。凌晨的客人给了3倍价格，我二话没说就起床开工。装货的时候，我注意到他的车是辆改装过的面包车，后座全拆了，空间大的异常。他一句话不多说，货装完就开车消失在夜色里。我本以为这只是个奇怪的客户，没想到第2天事情变得更奇怪了。上午9点，我刚开门，电话就响个不停。第一个电话来自市中心医院的采购部，李老板，我们需要50台医用负压空调系统，必须带 HEPA 过滤，今天能送到吗？50台，我在这行干了10年，医院一次最多订10台，这个数量需要调货，最快也要3天。3天太久了，对方声音有些急促。你有多少现货？价格好说，现货只有8台，全要了，下午2点前必须送到。挂了电话，我还在发愣。第2个电话又来了，这次是城东富人区的业主，老板，你们店所有的空气净化设备我全包了，不讲价，所有的您确定？确定。另外有制氧机吗？医疗级别的。我越听越不对劲，正常人买空调是为了凉快，这些人明显不是。中午，发小张晨推门进来，他是做医疗器械销售的，平时没事就来我店里吹空调聊天。今天他脸色不太好，进门就问老李，最近有人找你买特殊设备吗？你怎么知道？他坐下来点了根烟。我这2天接了10几个订单，全是要防护用品的，口罩、防护服、护目镜，还有人要负压隔离帐篷。负压隔离帐篷那不是传染病医院才用的吗？张晨吐了口烟，所以我才觉得不对劲。昨晚我一个客户喝多了，说漏嘴了几句，什么上面在准备空气不安全之类的。我打开店里的监控，调出这2天的录像。你看这些客户，画面里那些深夜和清晨来的客户都有共同特征，戴着 N95 口罩，行色匆匆，全部付现金，不要发票。他们的收货地址呢？我翻出订单记录，张晨凑过来看，都在成交，而且这些地址好像都是仓库区。我们对视一眼，心里都明白了什么，他们在建避难所。张晨说避什么难？不知道，但肯定和空气有关。下午3点，我正准备给医院送货，手机响了，一个陌生号码，声音听起来很紧张。老板，你们店还有医疗级 HEPA 过滤网吗？有。您需要多少？100片，价格随你开。100片，这能装备一个小型医院了。能问一下您的用途吗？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，我听到背景里有咳嗽声，还有种奇怪的呼吸声，像是有人在费力的喘气。如果你聪明，现在就开始准备，别问为什么。电话挂了，我放下手机，手心全是汗。窗外的街道还是那么热闹，行人来来往往，小贩在叫卖，一切看起来都很正常。但我知道有什么东西变了。老李，张晨站起来，我们得准备了。准备什么？不管是什么，总比什么都不做强。他看了看手机，我还有个朋友在疾控中心，我去打听打听，你这边继续观察，有异常立刻通知我。张晨走后，我坐在店里发呆，墙上的挂钟滴答作响，每一秒都像在倒计时。我想起早上那个穿睡衣的男人，他眼里的恐慌不是装的，他在害怕什么，或者说他知道什么。傍晚6点，又来了个客户，这次是个年轻女人，戴着墨镜和口罩，全身包得严严实实。她要了5台车载空气净化器和20个备用滤芯。能问您一句吗？我试探着问。最近买净化设备的人特别多，是有什么说法吗？他看了我一眼，透过墨镜我都能感觉到他的警惕。不知道，就是觉得空气质量不好，提前准备。这么多台，您家里人挺多，备用。他付了钱就急匆匆走了。我跟到门口，看到他上了一辆 SUV， 后备箱里堆满了箱子，看包装像是压缩饼干和矿泉水。晚上8点，张晨回来了，脸色比早上更差。疾控的朋友什么都不肯说，但他给了我一个建议。什么建议？让我最近别出门，如果一定要出门，带 N95，就这些。还有，他压低声音，他说如果有条件，最好准备一个能隔绝外界空气的地方。我的心沉了下去，能让疾控中心的人说出这种话，事情绝对不简单。我们需要一个计划。我说对，而且要快。张晨看着窗外，我有种感觉，留给我们的时间不多了。当晚，我们坐在店里，开始列清单：食物、水、医疗用品、发电机、通讯设备。清单越列越长，需要的钱也越来越多。我卡里有30万，张晨说我有80万，是准备买房的钱，够了。关键是要买对东西，还要找对地方。我们讨论到深夜，最终确定了一个大胆的计划：找一个地下场所，改造成密闭空间，安装最高级别的空气过滤系统，囤积足够的物资，然后等待。等待什么？我们不知道，但直觉告诉我们必须这么做。凌晨2点，我们准备各自回家，手机同时震动，是本地新闻推送。我是发现3例不明原因呼吸道感染病例，有关部门正在调查，请市民不必恐慌。3例，我想起今天医院订的50台负压系统。张晨和我对视一眼，都从对方眼里看到了同样的想法。没时间了，明天早上6点，我们分头行动。张晨说好。走出店门，夜风依然闷热，街道空荡荡的，只有路灯发出昏黄的光。远处传来救护车的声音，1辆、2辆、3辆，我数不清了。今晚注定无眠。银行卡里的80万是我全部身家，3小时内全部变成了物资。超市货架上的压缩饼干被我扫空时，收银员用看疯子的眼神看着我。先生，您确定要买500箱矿泉水吗？他重复确认了3遍。我没回答，因为我看到门口又进来2个人，推着购物车直奔罐头区。这座城市里，不止我一个人察觉到了风暴将至。早上6点，我和张晨在店里碰头，他眼睛布满血丝，显然一夜没睡。我找到地方了。他打开手机地图，城南废弃工业区有个地下冷库，原来是做冷链物流的。为什么废弃？公司破产了。还有
他犹豫了一下，上个月那里死了个员工，说是意外，但具体原因没公布。现在没人愿意租，房东急着出手，价格很低。死过人的地方，正常人都会忌讳，但现在不是正常时期。有独立通风系统吗？有，还有备用发电机，地下2层，墙厚，隔音好。联系房东，我们现在就去看。1小时后，我们站在那个冷库里，空间比想象的大，约300平米，高3.5米，虽然有股霉味，但结构完好。最重要的是，原有的通风系统可以改造。房东是个中年人，看我们真要租，有些惊讶。你们真不介意这里？不介意。我打断他，1年租金多少？3万，我给你5万，现在就签合同，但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这里的事不要对任何人说，包括我们租了这里。房东看了看我递过去的现金，点点头，成交。签完合同，我们立刻开始改造。我负责硬件，张晨负责采购医疗物资。我找了个相熟的装修队，队长老王看了我的要求清单，皱起眉头：“李老板，你这是要干啥？装3层密封门，还要紫外线消毒灯，这是要建手术室、高端医疗器械仓储，对环境要求高。”我随口编了个理由，那这通风系统全部改造，进气口装 HEPA 过滤器，排气口装单向阀。老王摇摇头：“行吧，你是老板，你说了算。不过这工程量不小，需要3天，我加钱48小时内完成，那得通宵干。”没问题，工人的夜班费我出。我知道时间紧迫，昨晚的新闻说3例，但今天早上路过医院时，我看到急诊门口排起了长队，很多人在咳嗽。张晨那边也不顺利，他打电话告诉我 N95 已经开始缺货了，价格1天翻3倍，防护服更难买，只有一些即将过期的库存，能买多少买多少。还有个问题，他压低声音，刚才高速路口开始测体温了。测体温，这意味着有关部门已经在行动了。你现在在哪？城北的一个防疫物资厂，这里要关门了。我准备把他们的库存全包了，2000个口罩，50套防护服，还有大量消毒用品。运输安全吗？我租了个货车，应该没问题。挂了电话，我继续监督装修。工人们抱怨连连，觉得我的要求太苛刻，每个缝隙都要密封，每个通风口都要装过滤网，甚至连下水道都要装指挥阀。李老板至于吗？一个工人擦着汗说：“至于。”我递给他一瓶水，辛苦了，做好了我发奖金。下午我去采购生活物资，第一站是大型超市，一进门我就发现不对劲，货架上的方便面已经空了一半，矿泉水也所剩无几。我推了3个购物车，开始疯狂扫货，压缩饼干500盒，罐头300个，大米200斤，食用油20桶。收银员看我的眼神越来越奇怪，先生，您这是要开小卖部吗？家里人多。我敷衍道。结账时，我注意到排在我后面的人也买了大量物资，他戴着鸭舌帽和口罩，看不清脸，但从体型判断应该是个中年男人。我们的目光短暂相遇，都从对方眼里看到了同样的东西：恐惧和决绝。装货时，超市员工帮我把东西搬上租来的面包车，其中一个小伙子小声说：“老板，我劝您再买点，明天可能就没货了。”为什么？不知道，但是今天来扫货的人特别多，都是一车一车的买。我塞给他100块小费，谢谢提醒。回到冷库，张晨已经到了，他的货车里塞满了医疗物资，除了口罩、防护服，还有血氧仪、体温计、常用药品。路上有什么情况吗？高速上货车特别多，都是满载的。他点了根烟，还有我看到几辆军用卡车。军用卡车这个信息让我心里一紧。我们开始搬运物资，地下冷库被我们分成了几个区域：生活区、储藏区、医疗区、设备区。每个区域都安装了紫外线灯，定时消毒。晚上8点，老王带着工人完成了第1阶段改造，密封门已经装好，通风系统也初步改造完成。李老板，明天我们继续装过滤系统。老王擦着汗说：“真的，你这地方改造完，估计连毒气都进不来。”我笑了笑没说话，给每个工人发了红包。工人走后，我和张晨在冷库里过夜。我们需要测试设备，也需要守着物资。深夜，我被手机震醒，是本地论坛的推送，有人发了个帖子：医院爆满，建议大家最近别出门。帖子很快被删除，但截图已经在各个群里传开。张晨也醒了，收到消息了，明天是最后一天了。他说后天一切都会变的。我走到通风口，外面传来救护车的声音，一辆接一辆，警笛声在夜空中回荡，像是这座城市在哭泣。你说我们能撑多久？张晨问。不知道，但总比在外面强。如果真的发生了，我是说，如果真的是空气传播的病毒，那我们就在这里等，等到安全为止。等多久？不知道。我们都沉默了。外面的世界还在运转，但我们已经选择了自我放逐。这个选择对不对？没人知道，但至少我们做了准备。凌晨3点，张晨的手机响了，是医院的朋友发来的消息，只有4个字：别来医院。紧接着，我的手机也收到了推送，本市发现不明原因肺炎病例增至30例，请市民注意防护。30例，昨天还是3例。我和张晨对视一眼，都明白了，风暴真的要来了。天亮后，我们继续采购，这次的目标是5金店和药店、发电机、电池、手电筒、对讲机、抗生素、退烧药，能买的都买了。路上的气氛明显不一样了，戴口罩的人多了起来，药店门口排起了队，有人因为抢购酒精发生了争执。还差什么？张晨问。我看了看清单，水净化设备，还有种子。种子如果要长期躲避，我们需要自己种点东西。下午2点，所有物资到位，老王也完成了最后的改造工作。李老板，都弄好了。他指着崭新的过滤系统，这套系统就算外面是沙尘暴，里面的空气也是干净的。辛苦了。老王临走时回头看了一眼李老板，我在这行干了20年，第一次见有人这么改造。不管你要干什么，祝你好运。他走后，我把厚重的密封门关上，咔嗒一声，我们和外面的世界隔绝了。张晨打开了所有设备，通风系统开始运转，发出低沉的嗡鸣声，紫外线灯亮起，把整个空间照成了淡紫色。测试一下，我说。我们检查了每个系统，通风正常，过滤正常，发电机正常，通讯正常，食物和水够2个人用3个月，如果省着点，能撑更久。晚上9点，我们坐在临时搭建的
的生活区里，看着手机上不断刷新的新闻，紧急通知，请市民尽量留在家中，避免去人员密集场所。医院提醒，如有发热、咳嗽症状，请先电话咨询，不要直接前往医院。交通管制，部分路段将实施临时管制，请市民理解配合。每一条新闻都在印证我们的判断。老李，张晨突然说，如果我们判断错了呢？如果什么都不会发生，我们在这里白躲了。我想了想，那就当是一次演习，大不了损失点钱，总比真出事了没准备强。他点点头，也是。深夜，我最后一次检查设备，一切正常。明天早上我还要去店里一趟，拿一些专业工具，那可能是我最后一次踏出这个避难所。躺在简易床上，我睡不着，脑子里不断回放这2天发生的事，那些恐慌的客户，空荡的货架，增长的病例数字，所有迹象都指向一个可怕的事实：明天一切都会见分晓。而我们已经准备好了。早上7点，我最后一次走进自己的空调店，所有库存都被搬空了。隔壁早餐店老板娘还在招呼：“小李，今天怎么这么早？来碗豆浆。”我看着她毫无防备的笑脸，想说什么，最终只是摇了摇头。3个小时后，这条我待了10年的街道上再也没有一个活人，而我和张晨已经把自己关进了地下10米的钢铁牢笼。早晨的街道看起来还算正常，只是行人比平时少了很多，戴口罩的人占了大半，还有人戴着护目镜。早餐店、便利店照常营业，但客人寥寥无几。我快速整理店里最后的东西，几个备用滤网，一套工具，监控硬盘，这些东西可能用得上。收拾到一半，手机响了，是个老客户，李老板，现在还能买到空气净化器吗？抱歉，都卖完了。那过滤网呢？什么型号都行，也没有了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，李老板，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我没回答，直接挂了电话。8点半，张晨打来电话，声音很急，快回来，出事了。什么事？我朋友刚发来医院内部的视频，你自己看。他发来一个视频文件，画面很模糊，像是偷拍的。急诊大厅里人满为患，走廊里都是临时病床，医护人员全副武装，穿着防护服。最让人不安的是，视频最后几秒，一个病人突然暴起，疯狂撕咬旁边的护士，周围的人尖叫着四散奔逃。我的手在发抖，这不是普通的肺炎。还有，张晨继续说，刚得到消息，市医院的大门被锁了，不让人进出。我立刻收拾东西准备离开，刚走到门口，看到街对面的药店外排起了长队，有人为了抢购口罩扭打起来，必须马上走。我开着租来的面包车，尽量走小路，主干道已经开始堵车，有些路口有警察在维持秩序。经过一个红绿灯时，我看到路边躺着一个人，身体在抽搐，旁边围了一圈人，但没人敢靠近。车在收音机里，主持人还在播报天气预报，仿佛一切如常。但我知道这种平静维持不了多久。9点40分，快到工业区时，前面发生了连环车祸，几辆车撞在一起，其中一辆车的司机趴在方向盘上一动不动，有人想去查看，被另一个人拉住，别过去，可能有传染病。我绕道而行，心跳越来越快，终于到了冷库。张晨已经在门口等着，脸色苍白，快进来。我们迅速把车上的东西搬进去，然后把面包车开到隐蔽的地方藏好。回到冷库，张晨打开了监控系统，我们在外面装了几个摄像头，可以看到地面的情况。10点了，张晨看着手表，仿佛是个信号，手机同时收到紧急推送，全市进入紧急状态，请市民待在家中，不要外出。监控画面里，街道上开始混乱，有人在奔跑，有人在尖叫，一辆失控的汽车撞进路边的店铺，浓烟滚滚，启动封闭程序。我说，张晨点点头，开始操作，关闭所有外部通风口，启动内循环系统，打开紫外线消毒灯。密封门彻底关闭的那一刻，我们听到了外面传来的爆炸声。透过监控，我看到不远处有建筑物在燃烧，那是加油站。张晨说，火光冲天，黑烟遮蔽了摄像头。等烟雾散去一些，我们看到了更可怕的画面，街道上有人在追逐，有人在逃跑。那些追逐者的动作很奇怪，僵硬而疯狂，其中一个人扑倒了一个逃跑的女人，其他人蜂拥而上。那是张晨说不下去了，感染者。虽然不愿承认，但那些失去理智的人就是感染者。我关掉那个画面，不忍再看，但其他摄像头里的景象同样糟糕，整个城市都在崩塌，收音机信号断断续续，最后传来官方通告，全市进入1级响应状态，所有市民立即就地避难，不要外出，等待救援。然后信号中断了，张晨瘫坐在椅子上，完了，全完了。不，我们还活着。我检查着设备读数，空气过滤正常，氧气充足，我们是安全的。安全？他苦笑。我们能在这里待多久？1个月、2个月？外面变成那样，谁来救我们？我没法回答。确实，我们准备了物资，建立了避难所，但然后呢？中午，外面彻底安静了，监控里看不到活人，只有偶尔经过的感染者，漫无目的的游荡。有些建筑物还在冒烟，但已经没人去扑救。你后悔吗？张晨问。后悔什么？如果我们什么都不知道，现在可能已经……他没说完。至少我们还有机会。我说，活着就有希望。下午，我们开始整理物资，制定生存计划。食物要严格配给，水要循环利用，电力要节约使用。按照现在的储备，省着点可以撑3个月。我计算着，3个月后呢？到时候再说，也许情况会好转。张晨摇摇头，你真乐观。傍晚，监控里出现了新情况，一群感染者聚集在一起，似乎在寻找什么。他们的行为有了某种规律，不再是单纯的游荡，他们在找活人。张晨说，这个发现让我们不寒而栗。如果感染者有了群体行为，那情况会更加危险。晚上8点，备用发电机自动启动，外面的电力系统崩溃了，整个城市陷入黑暗，只有零星的火光还在燃烧。我们坐在昏暗的应急灯下，吃着压缩饼干，谁都没说话。老李，张晨突然开口，
如果我被感染了，你会怎么做？不会发生的。我是说如果。我看着他，那我会给你一个痛快的。他点点头，我也是，这是我们之间的约定。在这个崩塌的世界里，活着已经足够艰难，如果失去理智，那还不如体面的离开。深夜，我睡不着，一直盯着监控。街道上偶尔有感染者经过，他们的眼神空洞，动作机械。曾经繁华的城市，现在变成了地狱。凌晨2点，监控里突然出现了一个身影，不是感染者，是个活人。他躲躲藏藏，似乎在找地方藏身。经过我们的通风口时，他停了下来，仔细查看。我和张晨都屏住呼吸，还好他最后离开了，消失在黑暗中。还有其他幸存者。张晨说，但我们不能冒险。我回答，他点点头。在这个世界里，信任是最奢侈的东西。天快亮时，我们听到了飞机的声音。很快，一架直升机从低空飞过，机身上有红十字标志，是救援。张晨激动地站起来，但直升机没有停留，很快消失在远方。希望升起又破灭，新的一天开始了。外面的世界已经彻底改变，而我们的地下生活才刚刚开始。我看着墙上的日历，今天是封闭的第1天，还有多少个这样的日子在等着我们？没人知道答案。封闭的第3天，我才真正理解什么叫困守，不是物资短缺，不是空气稀薄，而是这该死的季节，没有阳光，没有风，只有头顶通风系统永不停歇的嗡鸣，像某种折磨人的刑具。张晨开始出问题了，他一夜没睡，不停地检查氧气含量，每10分钟看一次表，还是21%。别看了，我说，万一设备坏了呢？万一读数不准呢？他的声音在发抖。幽闭恐惧症，我早该想到的。来，跟我做运动。我拉他起来，每天固定运动，保持体能。我们在狭小的空间里做俯卧撑、仰卧起坐，运动能分散注意力，也能消耗多余的焦虑。老李，我们会不会死在这里？他喘着气问。不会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不允许。这话听起来很蠢，但张晨笑了。有时候人需要的不是真相，而是一个坚定的声音。第5天，监控出现异常，那些感染者不再漫无目的的游荡了，他们开始聚集，几十个一群，在某些建筑物门口徘徊。更诡异的是，他们似乎在寻找。看那个，张晨指着屏幕，一个感染者在嗅探空气，像猎犬一样，其他感染者跟随着他，慢慢向一个地下停车场入口移动。他们能闻到活人的味道，不知道，但他们肯定在进化。我说，这不是好消息。如果感染者变得更聪明，我们的处境会更危险。我立刻检查了所有密封点，确保没有气味泄漏。张晨则关闭了所有不必要的设备，连说话都压低了声音。第8天，外面下雨了，雨水冲刷着街道，把干涸的血迹冲进下水道。监控画面变得模糊，但我们能看到感染者在雨中依然活动，完全不受影响。普通人早就感冒了。张晨说，他们已经不是普通人了。雨一直下了2天，第10天晚上，意外发生了。监控显示，有20多个感染者聚集在我们的通风口上方，他们疯狂地挖掘着。有个感染者的手指已经血肉模糊，白骨外露，但他还在机械地抓挖。他们发现我们了。张晨脸色惨白。不，他们只是被什么吸引。我仔细观察着，通风口附近有个排水管，可能是雨水积存产生了某种气味，但这也足够危险了。我们屏住呼吸，一动不动，任何声音都可能暴露我们的位置。2个小时后，远处突然传来爆炸声，火光冲天，是个加油站爆炸了。所有感染者立刻被吸引过去，疯狂地奔向火光。声音和光，我记下这个发现，他们对声音和光很敏感。第12天，过滤系统报警了，滤网饱和度达到80%，必须更换。备用滤网在仓库的另一个区域，需要经过50米的非密封通道。我去，我穿上防护服，太危险了。张晨拉住我，没有滤网，我们撑不过3天。如果你回不来，如果我30分钟没回来，就把门焊死。我拍拍他的肩膀，记住，活下去。通道里一片漆黑，只有手电筒的光束在跳动，防护服里温度迅速升高，汗水模糊了护目镜，每一步都像在刀尖上行走。走到一半，我听到了声音，窸窸窣窣，像是老鼠，又像是别的什么。我加快脚步，心跳如鼓，终于找到备用仓库。推开门，滤网包装破损了，10片滤网，只有3片完好，这远远不够。按照消耗速度，这些滤网最多撑1个月。回去的路上，我在通道尽头看到了一个人影，我的血液瞬间凝固，是个中年男人，穿着保安服，蜷缩在角落里。他抬起头，眼中全是恐惧。救救我！我在这里躲了2周了。他是活人，我陷入两难，救他可能暴露避难所，不救良心难安。最终，我扔给他一个口罩和2瓶水，顺着通道往东，那里有个配电室，里面有工具。谢谢，谢谢。他的声音在颤抖。我转身离开，没有回头，回到避难所。张晨从监控里看到了一切，你做得对，我们没能力救更多人，我们都沉默了。在这个世界里，善良成了奢侈品。第15天，收音机突然有了信号，军方已控制，建立安全区，幸存者请前往。断断续续，但足够让人振奋，有救援了。张晨激动地站起来，但信号很快消失，再也收不到了。这个消息带来了希望，也带来了新的困扰，是继续躲藏，还是冒险寻找安全区？再等等，我说，信息太少，不能冒险。张晨点点头，但我看得出他在挣扎。希望有时候比绝望更折磨人。第18天，我们的日子形成了固定模式，早上检查设备，中午配给餐食，下午运动，晚上轮流守夜，像2个程序机械的运转。我们变得像他们了。张晨指着监控里的感染者，不，我们还有理智。理智？他苦笑，在这种地方，理智能坚持多久？我没法回答。确实，长期的封闭生活正在侵蚀我们的精神。有时候我会忘记今天是星期几，忘记外面的世界曾经是什么样。第20天，监控彻底黑了，不是故障，而是外面被浓烟遮蔽，可能是大规模焚烧，整个城市都在燃烧。失去了眼睛，我们更加不安，每一个细微的声音都让神经紧绷。也许他们在清理。张晨说，烧掉感染源，也许。
但我们都知道这只是自我安慰。第23天，发电机出了问题，张晨去检查时不小心碰到了排气扇开关，巨大的轰鸣声响了30秒才停。我们惊恐地等待着，1小时、2小时，什么都没发生。也许外面已经没有感染者了。张晨松了口气，但当晚敲门声响起，3长2短，很有节奏。我知道里面有人，外面的声音很虚弱，我是部队的，我们在建立幸存者营地。张晨激动地要回应，我按住他，在纸上写道：如果真是军人，为什么只有1个人？为什么声音这么虚弱？敲门声持续了1整夜，伴随着越来越急促的咳嗽声。天亮时，声音消失了，我们谁都没有开门。第25天，我们都到了极限。张晨开始出现幻听，总说有人在叫他名字。半夜里，我看到他对着墙壁说话，像在和谁争论。我也好不到哪去，盯着墙上的煤斑，我能看出各种形状、人脸、动物，还有更诡异的东西。这是长期幽闭的后果。大脑开始自己制造刺激。老李，给我讲讲你以前的事吧。张晨说，讲故事成了我们对抗疯狂的方法。我第一次开店，第一个客户是个老太太。我开始回忆，她儿子在国外，托我给他装空调，老人家给我包了饺子。普通的往事，在这个地下墓穴里却显得格外珍贵，那是我们曾经活过的证明。张晨也讲他的故事，第一次做成大单子，第一次喝醉，第一次恋爱。你说那个女孩现在怎么样了？他问。我没回答，我们都知道答案。第26天，食物出现问题，不是数量，而是种类。天天吃压缩饼干和罐头，胃开始抗议。张晨吐了2次，我也感觉恶心。我们需要维生素，我翻找着储备，找到了1瓶复合维生素片，这能管用，聊胜于无。我们开始严格配给维生素，每天1片，像吃糖一样珍惜。第27天，水的问题也来了。虽然储备了大量瓶装水，但生活用水严重不足。我们已经1周没洗澡了，身上的味道连自己都受不了。用空调冷凝水，我想到一个办法，我们收集冷凝水，加入明矾沉淀，再用漂白粉消毒。水很浑浊，但至少能用。张晨用这种水洗了把脸，苦笑道：比没有强。第28天，转机出现了。收音机里传来清晰的声音：各位幸存同胞，军方已在城市东区建立临时安全点，配备医疗设施和基础疫苗，请幸存者在每天下午2点至4点前往，我们会派出搜救队接应。重复，疫苗已经初步研发成功，这次信号很稳定。重复播放了好几遍。疫苗，张晨跳起来，有疫苗了。但冷静下来后，新的问题出现了：东区离这里有多远？路上有多少感染者？所谓的疫苗真的有效吗？先观察1天，我说。第29天下午，我们通过通风口的缝隙向外观察，确实看到了军车、防护服、武器，一切都很正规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们看到有平民被接上车，不是感染者，是活人，是真的。张晨的声音在颤抖。我们开始准备，检查防护装备，准备应急物资，规划路线，下午3点出发。我说，人多的时候相对安全，如果遇到感染者怎么办？跑，能跑多快跑多快。临行前，我在墙上留言，如有幸存者见到此处，东区有军方安全点，这可能救不了任何人，但至少是个希望。推开密封门的那一刻，我差点被阳光刺瞎，太久没见阳光了，眼睛一时无法适应。空气里弥漫着腐臭味，混合着烧焦的气味，街道面目全非，汽车横七竖八，有的烧成了空壳，地上有暗褐色的痕迹，不用猜也知道是什么。别看，往前走。我拉着张晨，我们贴着墙根前进，每个路口都要观察许久。城市死一般寂静，只有风吹过废墟的声音。走了20分钟，一切顺利，太顺利了，让人不安。感染者都去哪了？张晨小声问。不知道，小心点。又走了10分钟，我们看到了第一批尸体，上百具，整齐排列在路边，明显是被清理过的，有些穿着防护服，应该是医护人员，他们在清理战场。我说，这给了我们信心，有组织的清理，说明秩序在恢复。但下一个路口情况变了，一个超市门口有新鲜的血迹，很新，可能就是今天早上的，有感染者。张晨握紧了手里的钢管，我们放慢脚步，准备绕行，但已经晚了。一个感染者从废弃的店铺里冲出来，他的速度快得惊人，眨眼就到了张晨面前。张晨惊慌中被绊倒，眼看就要被扑倒，我没有犹豫，抡起钢管砸向感染者的头，钢管和头骨碰撞，发出沉闷的声音，黑色的血液喷溅，有些溅到了我的防护服上。感染者倒下了，但还在抽搐，我又补了几下，直到他彻底不动。这是我第一次杀人，不，他已经不是人了。你没事吧？我拉起张晨，他脸色苍白，点点头。我检查防护服，左臂有道划痕，防护服破了，恐惧笼罩着我。如果病毒通过这个破口进入，别想了，继续走。张晨说，对，现在不是恐惧的时候。最后2公里，我们遇到了其他幸存者，一对年轻夫妇背着大包，看到我们，他们很警惕，但确认我们是活人后，主动打招呼，也是去安全点的。男人问，是的，一起走吧，人多安全。4个人结伴而行，相互照应。女人告诉我们，安全点确实存在，但要隔离14天才能打疫苗。疫苗效果怎么样？听说成功率70%。男人说，但总比没有强。又走了半小时，终于看到了检查站，铁丝网、沙袋、重机枪，士兵们全副武装，表情严肃。止步！一个士兵喊道。接受检查，测温、紫外线照射、抽血，每一项都让人紧张。等待结果的10分钟，是我人生中最漫长的10分钟。通过。士兵的声音透过防护面罩传来，欢迎回到人类社会。跨过隔离带的瞬间，张晨跪在地上，嚎啕大哭。我也忍不住了，泪水模糊了视线。我们活下来了，真的活下来了。安全点比想象中简陋，几栋临时板房，铁丝网围起来的隔离区，到处是消毒水的刺鼻味，但有活人，有秩序，这就够了。新来的这边登记，一个护士招呼我们，登记很详细，姓名、年龄、职业、病史、最近接触史。
每个问题都要如实回答。你是开空调店的？登记员抬头看我，是的。好，一会儿可能有人找你。我和张晨被分到同一个隔离间，6平米的空间，2张床，一个小桌子，窗户是密封的，只有通风口在运转，比地下室强。张晨躺在床上，至少能看到天。下午，一个军官来找我，听说你懂空调和通风系统，做了10年，太好了。他松了口气。我们的隔离区通风系统需要维护，你能帮忙吗？可以，但我在隔离期，穿好防护服就行。这里太缺技术人员了。就这样，我在隔离期就开始工作了。检查了一圈，问题不少，过滤网该换了，风机轴承缺油，还有几处管道泄漏，能修好吗？军官问。能，但需要材料，开清单，我们想办法。工作让我暂时忘记了恐惧，修理、调试、优化这些熟悉的动作让我找回了一点正常的感觉。张晨也没闲着，因为有销售经验，他被安排协助物资分配。你不知道物资有多紧张。晚上他告诉我，3000人，每天的消耗是天文数字。3000人，这么多幸存者，这只是东区，听说其他区也有安全点。这个数字让我惊讶，我以为整个城市都完了。第3天，我们了解到更多信息，病毒的源头终于查清了。极端高温导致永久冻土层融化，释放出了远古病原体，不是人为，是自然的报复。全球都感染了。我问给我们抽血的医生，是的，但各国情况不同。他一边记录数据一边说，我们国家反应最快，所以损失相对较小。1线城市呢，基本控制住了，现在在清理2、3线城市，希望，真正的希望。第5天，张晨病了，不是感染，是肠胃炎，长期吃压缩饼干，突然改变饮食，肠胃受不了，他上吐下泻，人很快脱水。医生给他输液，开了药，要注意饮食，慢慢调整。医生说，我把自己的粥省给他，自己啃干粮，别这样。他虚弱地说，闭嘴，好好养病。第7天，隔离区来了新人，一个女教师带着2个学生，他们在学校地下室躲了1个月，食物耗尽才出来。孩子们很勇敢，他说眼圈红红的。我没问其他学生怎么样了，有些事不问是种仁慈。第10天，疫苗接种开始了，这不是传统疫苗，护士解释是基因编辑技术，增强呼吸道黏膜的免疫力。副作用呢？发热、肌肉酸痛，少数人会暂时失去味觉。针头刺入皮肤的瞬间，我想到了那些感染者，如果疫苗失效，我会变成他们吗？还好，副作用很轻微，低烧2天，然后就没事了。张晨的反应大一些，烧到39度，说胡话。我守了他1夜，用湿毛巾给他降温。我们活下来了。他在半梦半醒中说，是的，活下来了。第12天，隔离期快结束了，军官又来找我。隔离结束后，你愿意留下来工作吗？我们需要你做什么？通风系统主管，负责整个安全区的空气安全。我答应了。在这个世界里，有用就是活着的理由。第14天，隔离期满，我们终于可以走出隔离间，在安全区内自由活动。食堂、医疗站、物资库、居住区，虽然简陋，但五脏俱全。更重要的是，有人，活生生的人，他们有些麻木，有些疲惫，但都在努力活着。有人在种菜，有人在修理设备，有人在教孩子读书。文明在废墟上重建。晚饭时，我和张晨坐在食堂里，稀粥配咸菜，但能和这么多人一起吃饭，感觉像过节。适应吗？我问。慢慢来吧。他说，总比地下室强。后悔吗？后悔什么？如果没有提前准备，我们可能早就……别说了。他打断我，活着就好。是啊，活着就好。窗外，推土机在清理废墟，远处的夕阳把天空染成血红色。末日过后，生活还要继续。隔离结束后，真正的挑战才开始。安全区的生活远比想象中严酷，每天只有2餐，早上稀粥，晚上杂粮饭，肉是奢侈品。1周才能见到1次，但没人抱怨，活着已经是恩赐。我正式成为通风系统主管，手下有3个人，都是临时学的，其中一个是电工，一个是水暖工，还有个大学生。李主管，3号隔离区的过滤器又堵了。大学生小王跑来报告，走，去看看。3号隔离区住的是新来的幸存者，他们在超市仓库躲了2个月，昨天才被搜救队发现，过滤器确实堵得厉害。拆开一看，里面全是黑色的絮状物，这是什么？小王问。灰烬。我说，外面还在烧，大规模焚烧还在继续，烧尸体。烧污染物，烧掉一切可能的传染源，空气里的灰烬浓度越来越高，加装1层预过滤。我做出决定，减轻主过滤器的负担，材料不够，只能拆东墙补西墙，把不太重要的区域的设备拆下来，优先保证隔离区和医疗站。张晨那边也不轻松，物资分配是个技术活，更是个得罪人的活，谁都觉得自己应该多分一点，谁都有理由。今天又有人闹事，晚上他疲惫地说，为了一个罐头，差点打起来，怎么解决的？军方介入了，闹事的关了3天禁闭，这就是新秩序，严厉但必要。第20天，安全区迎来了一批特殊的人，他们穿着统一的防护服，带着大量设备，领头的是个中年女人，神情严肃。我是疾控中心的陈医生，他对负责人说，我们来建立研究站，研究站建在安全区边缘，重兵把守。他们在研究什么？没人知道，但有传言说他们在研究感染者，活的感染者。小王神秘兮兮地说，别乱传。我警告他，但我心里清楚，这很可能是真的。要研发更好的疫苗，就必须研究病毒，而病毒在感染者体内。第25天，一个消息震动了整个安全区，西区的安全点被攻破了。怎么可能？张晨不敢相信，据说是感染者群体袭击，上千个感染者，有组织的进攻，防线被撕开，大部分人没能逃出来，他们在进化。我说出了最可怕的猜测，这个消息让安全区的气氛变得压抑，原本以为安全的地方，突然变得不那么安全了。军方加强了防御，哨塔增加到8个，铁丝网加高到4米，还挖了壕沟。我们需要武器，有人提议平民不能持有武器，军官说这是规定，争议很大，但最终军方做了让步，组织了民兵队。
经过训练的平民可以在紧急情况下协助防御。我和张晨都报了名，训练很基础，如何使用钢管，如何配合作战，如何快速撤离。教官是个老兵，脸上有道疤。记住，他说不要想着杀死感染者，只要拖延时间，等待支援。如果没有支援呢？有人问。教官沉默了一会儿，那就战斗到最后一刻。第30天，外界传来好消息，南方的几个大城市已经基本清理完毕，铁路正在抢修，预计1个月后可以恢复部分运力，我们能回家了。有人激动地问。不，负责人泼冷水，至少半年内，所有人都要留在安全区。失望，但也理解，外面的世界还太危险。就在大家讨论未来时，警报响了，东北方向发现感染者群，数量约200，这是安全区建立以来最大的危机，所有战斗人员就位，我负责确保通风系统正常，如果需要，随时可以释放消毒气体。张晨在后方组织撤离，妇女和体弱者优先进入地下掩体，等待是煎熬的。透过瞭望塔的望远镜，我看到了他们，黑压压的一片，像潮水一样涌来。他们的动作比以前更协调，像是有某种指挥。500米，观察员报告；400米、300米，开火。机枪咆哮起来，子弹形成一道火力网，感染者成片倒下，但后面的踩着尸体继续前进。200米，准备近战，民兵对上了，我握紧钢管，手心全是汗。第一个感染者撞上铁丝网，电流让他抽搐，但很快更多的感染者压上来，铁丝网开始变形，顶住，混战开始了。钢管砸击头骨的声音、惨叫声、枪声混成一片。我看到张晨在不远处正用钢管击退一个突破的感染者，战斗持续了1个小时。当最后一个感染者倒下时，我们都瘫坐在地上，防线守住了，但代价惨重，12人死亡，30多人受伤。他们越来越聪明了。教官说，下次可能更难。这个认识让所有人不寒而栗。如果感染者继续进化，我们还能守多久？当晚，安全区召开紧急会议，我们需要主动出击。有人提议不能被动防守，太危险，留在这里更危险。争论很激烈，最终达成共识，组建搜索队，清理周边的感染者，同时寻找其他幸存者。新的阶段开始了，不再是单纯的生存，而是反击。人类不会坐以待毙。搜索队成立了，20人，都是身体最好的。我因为要维护通风系统，没有入选。张晨报了名，但被刷下来了。他的体能测试不合格，其实挺好的。他自嘲道：“我也不想出去送死。”但我看得出他的失落。在这个世界里，有战斗能力就意味着有价值。第一次搜索行动，目标是附近的医院，那里可能有医疗物资。队长说，也可能有幸存者，更可能有感染者，但这话没人说出口。他们早上6点出发，计划下午2点前返回，等待的时间无比漫长。我在通风管道里工作，但心思根本不在这里，每1分钟都在担心他们的安全。下午1点半，他们回来了，只回来了15个人，医院里全是感染者。队长脸色苍白，至少有500个。他们像是在守卫什么？守卫什么？不知道。我们没能深入，5个人的牺牲换来了一些药品和医疗器械，值得吗？没人能回答。第2次行动是3天后，目标是粮库，这次更惨，20人出去，8人回来，有埋伏。幸存者说，感染者会设陷阱了。这个消息彻底改变了局势。如果感染者有了战术思维，那人类的优势所剩无几。暂停搜索行动，指挥官下令，但不搜索。物资怎么办？安全区的储备只够维持2个月。就在所有人陷入绝望时，奇迹发生了。第40天，天空出现了直升机，不是路过，而是专门来的。机身上有红十字标志。直升机在安全区降落，下来几个全副武装的人，领头的摘下头盔，是个女军官。我是空军运输队的王少校。她说，奉命运送物资和疫苗。欢呼声响彻安全区，他们带来了食物、药品、武器，还有最新版本的疫苗。外面的情况怎么样？指挥官问。1线城市基本恢复。王少校说，2线城市正在清理，你们是第一批获得补给的。第一批，还有其他安全区。全国有300多个安全区，幸存者总数约500万。500万，曾经14亿人口的国家只剩500万，但这也是希望。500万人足够重建文明。中央的计划是什么？先稳定，后重建。王少校说，预计1年内恢复基本秩序。1年听起来很长，但有了期限，就有了盼头。新疫苗的效果更好，这次是雾化吸入式，直接作用于呼吸道，防护率提高到90%。医生说，我和张晨第一批接种，吸入时有点呛，但很快就适应了，副作用几乎没有，只是轻微头晕。感觉怎么样？张晨问。像是上了保险，但真正的考验很快来了。第45天，大规模袭击，这次不是200个，而是上千个感染者，他们从4面8方涌来，像是有组织的军队，所有人战斗位置。这次我也上了前线，没有选择，这是生死存亡的时刻。战斗从清晨持续到黄昏，我记不清挥动了多少次钢管，只知道手臂已经麻木，防护服上全是黑色的血液。张晨就在我旁边，他比我想象的勇敢。一个感染者扑向我时，是他用钢管捅穿了他的头颅。谢了，我喘着气。别客气。他的声音在颤抖，但手很稳。关键时刻，直升机来了，机载机枪扫射，火箭弹爆炸，感染者潮水般退去。我们赢了，但损失惨重，近100人伤亡，防线多处被突破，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指挥官说。当晚紧急会议，我们要撤离。指挥官宣布，去1线城市的大型安全区。争议很大，有人不想离开家乡，有人担心路途凶险。这不是建议，是命令。指挥官语气坚定。3天后，所有人撤离。3天时间准备，我负责拆除可带走的通风设备，这些设备在新地方还用得上。张晨负责登记人员和物资。3000人的
大撤离，后勤压力巨大，能带的都带上。他说，谁知道新地方什么情况？第48天，撤离开始，军用卡车、大巴，甚至拖拉机，能动的车都用上了。老弱病残坐车，青壮年不行。我和张晨在队伍中间，背着行囊，拿着武器，像古代的迁徙。离开时，我回头看了一眼安全区，这个庇护了我们1个多月的地方，即将被遗弃。铁丝网还在，建筑还在，但人走了，他就死了。别看了，张晨拍拍我，往前看。是的，往前看。路很长，要走3天。第1天还算顺利，只遇到零星的感染者，衣罪被清理。晚上在一个废弃的服务区过夜，篝火、站岗，像回到了原始时代。老李，张晨裹着毯子说：“你觉得我们能恢复到以前吗？”什么以前？就是正常的生活，上班下班，周末逛街。我想了想，也许不能完全恢复，但会有新的正常。新的正常，他咀嚼着这个词。第2天，麻烦来了，一座桥被炸断了，需要绕路。绕路意味着多走20公里，还要经过市区。市区是感染者的巢穴，没有选择。指挥官说：“保持队形，快速通过。”进入市区，气氛立刻变了。破败的建筑，烧毁的汽车，还有太多的尸体，有些已经白骨化，有些还保持着死前的姿势。别看，我提醒张晨，但怎么可能不看？这些曾经是活生生的人。队伍很安静，只有脚步声和车辆引擎声，每个人都在警惕，每个影子都可能是威胁。然后他们出现了，不是冲锋，而是包围。数百个感染者从建筑物里涌出，切断了我们的退路。防御阵型，老弱病残在中间，战斗人员在外围。这次没有铁丝网，没有掩体，只有血肉之躯。战斗打响。这次的感染者更聪明，他们会佯攻，会包抄，甚至会使用简单的武器，石块、钢筋。一个感染者扔出的石块击中了我的头盔。眩晕中，我看到张晨挡在我面前，用钢管刺穿了扑来的感染者。快起来！我摇摇头，重新站起。战斗还在继续。关键时刻，援军到了，2架武装直升机、机枪和火箭弹开路，地面部队随后赶到，装甲车碾压过感染者群，是接应部队。有人喊道：“士气大振！”内外夹击下，感染者很快溃散。快走！军官催促，天黑前必须到达目的地。最后10公里，我们几乎是跑着的。当城市的灯光出现在地平线上时，很多人哭了。那是文明的光，是希望的光。1线城市的安全区完全是另一个世界，高墙、探照灯、装甲车巡逻，入口处有3道检查。测温、验血、消毒，一个环节都不能少。欢迎来到希望基地，接待员微笑着说：“这里有2万幸存者，虽然依然拥挤，但秩序井然。有医院，有学校，甚至有小型工厂，文明在恢复。”张晨感叹：“我们被安排在地区，一个大通铺，20人一间，条件简陋，但比起地下室和临时安全区，这里像天堂。新人要先培训。”管理员说：“了解规则，分配工作。培训持续3天。第1天是情况介绍，教官详细讲解了病毒的起源：极端高温、永久冻土融化、远古病原体苏醒。这不是结束，只是开始。”教官说，气候变化还会带来更多灾难。第2天是技能评估，每个人都要展示自己的专长。我演示了通风系统的维护，评估官很满意，正好进化车间需要你这样的人。张晨展示了他的组织能力，被分配到物资管理部门。第3天是规则学习，工作制、配给制、积分制，每个人都要工作，按贡献获得积分，用积分换取额外物资，公平吗？有人质疑，没有绝对的公平。教官说，但这是目前最好的办法。培训结束，正式工作。净化车间是个大厂房，负责生产和维护空气净化设备，这些设备供应整个基地，甚至支援其他安全区。我的工作是质检，每台设备都要经过严格测试，确保过滤效率达标，标准很高啊。同事老陈说，他以前是工程师，必须高。我回答，这关系到人命。车间里有50多个工人，大部分是技术人员，虽然设备简陋，但大家都很认真，我们在创造未来。车间主任说，这话听起来很大，但确实如此，每一台净化器都可能救活一群人。张晨的工作也很重要，物资分配直接关系到基地的稳定，2万人的吃喝拉撒，每一项都要精确计算。压力大吗？我问。大，他说，但有成就感。确实，看到物资有序分发，人们不再恐慌，这种成就感是实实在在的。工作之余，生活也在慢慢恢复。基地有个小市场，用积分可以换取额外的食物、日用品，甚至娱乐用品。我用第1个月的积分换了本书《鲁滨逊漂流记》，在这个末日世界里，读这本书别有感触。张晨换了副扑克牌，晚上我们和室友打牌，暂时忘记外面的危险。第60天，好消息不断传来，铁路部分恢复，虽然只是货运，但意义重大，物资可以大规模调配了。通讯也在恢复，基地架设了短波电台，可以和其他安全区联系。昨天联系上了西南基地，通讯员兴奋地说，那里有10万幸存者。10万，这个数字让所有人振奋。更大的好消息是，疫苗研发取得突破，第3代疫苗不仅能预防，还能治疗早期感染。这意味着，即使被感染者抓伤，也有救治的可能。人类在赢。有人说，但威胁依然存在。定期有感染者袭击基地，虽然都被击退，但损失不小。更麻烦的是，感染者还在进化。最新报告显示，情报官说，南方出现了会使用工具的感染者。会使用工具，这意味着什么？每个人都清楚，我们必须更快。指挥官说，在他们变得更聪明前，夺回我们的世界。于是，反攻计划启动了，不是防守，而是主动清理，一个区域一个区域的收复。我报名参加了工程队，不是战斗，而是跟在战斗部队后面，快速建立净化站。危险吗？张晨担心，总要有人去做。我说，第1次任务目标是城市东区的工业园，战斗部队先行清理，确认安全后，我们进入。任务是在24小时内建立一个临时净化站。废墟中工作不容易，到处是危险，随时可能有遗漏的感染者。快点！队长催促，天黑前必须完成。我们拼命工作，组装设备，连接管道，调试系统。
汗水浸透了防护服，但没人停下。终于，在太阳落山前，净化站运转起来，清新的空气从出风口吹出。虽然范围有限，但这是人类夺回的第一块净土。好样的，队长拍拍我的肩膀。那一刻，我感到了久违的骄傲。任务成功，我们返回基地。路上看到更多的工程队出发，一个个净化站将建立起来，像星星之火。第75天，我收到了一封信，是疾控中心的陈医生写的。他还记得我，感谢我当初维护隔离区通风系统的工作，你救了很多人。他写道：我不觉得自己是英雄，只是做了该做的事。但这封信让我意识到，每个人的努力都有意义。清洁工、厨师、维修工，每个人都在为重建添砖加瓦。第80天，基地举行了第一次集体活动——中秋节晚会。虽然简陋，但气氛很好，有人唱歌，有人跳舞，还有个小品讽刺感染者的愚蠢。明年中秋，我们要在家里过。有人说哪个家？新家，我们会有新家的。是的，会有的。当晚，我和张晨坐在屋顶上，看着天上的圆月，真没想到我们能活到现在。他说，不仅活着，还活得不错。你觉得一切会恢复正常吗？我想了想，不会恢复到从前，但会建立新的正常，也许更好，更好。至少人们学会了珍惜。他点点头，也是。以前觉得理所当然的东西，现在都变得珍贵。干净的空气，安全的食物，活着的人，这些曾经平凡的东西，现在都是奢侈品。但我们在努力，让他们重新变得平凡。第90天，统计数据公布，全国幸存者增加到800万，不是因为找到了更多幸存者，而是新生儿，生命在延续，这是最好的消息。基地负责人说，确实，只要还有孩子出生，人类就有未来。我想起那个女教师和她的学生，他们现在在基地学校，孩子们在学习，不仅是知识，还有如何在新世界生存。他们是希望。第100天纪念日，基地举行了简单的仪式，为逝者默哀，为生者祈福。我们失去了很多，负责人说，但我们还在这里，我们会重建，会创造更好的世界。人群中有掌声，有哭泣。我和张晨站在人群中，看着升起的旗帜。老李，他突然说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如果不是你当初的警觉，我们不会准备。如果不是你的坚持，我可能在地下室就崩溃了。我们是伙伴。我说，要谢就谢这个。他笑了。是啊，伙伴。仪式结束，人们散去，继续工作，生活在继续。我回到净化车间，开始新一天的工作。窗外，推土机在清理废墟，准备建设新的居住区。远处的地平线上，太阳正在升起，金色的光芒洒在这片饱经苦难的土地上。末日已经过去，黎明已经到来。虽然路还很长，虽然危险依然存在，但我们不再恐惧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只要还活着，就有希望。只要有希望，就能重建家园。新的世界正在我们手中诞生。